我不变身，你也使不了仙力。才不会听你的话！切！劝你还是老实认命，乖乖听话。切！有点感冒了。你要干什么？我力量施展不起来！不要啊！金王子碰到对手了。我可是金王子！好了，好男生都会随身携带纸巾。好冷啊，要冻感冒了，鼻涕都出来了。